家好，我是 Ashley。我们今天要开箱的是山水行动冰箱。我跟老公其实都不太爱用营区的冰箱，因为听说过太多食材被拿错的经验。而且营区如果很大的话，东西要冰很远也很不方便。所以在入手行动冰箱之前，我们都是用保冰桶来保存食材。保冰桶有个缺点，就是带出来的东西都一定要吃完。而且如果有夜冲的话，保冰桶就更不够用了。像我老公就是那种对食材保鲜很讲究的人，有行动冰箱的话，我们会比较有安全感。另外，保冰桶的话，一定要在里面放上冰砖，这样子其实就会压缩到食材可以冰的空间。以前用保冰桶的时候，都要在出发的前一刻才可以把食材冰进去。那行动冰箱的话，我们可以在前一天准备装备的时候，就把食材也通通都冰在里面，这样当天要出发的时候，直接拎着走就好了。而且最棒的是，这台行动冰箱平常在家里面也可以做一个延伸的冷冻柜来使用。打开的话呢，可以看到它里面有两个置物槽，那一个大一个小，那两边的话你都可以自由的去设定哪一边是冷藏，哪一边是冷冻。这个篮子也都是可以直接拿起来的，所以我们在拿东西的时候也会很方便。那它很贴心的是，这边还有附一个这样的小砧板，你要用的时候可以直接卡在这个洞里面，这样它就可以变成一个备菜的空间。view 真的很美耶。哎，老婆，帮我拿个啤酒好不好？啊？等一下，我先帮他换个边。它上面都有标示，这一边是大格的温度，这边是小格的温度。那如果我们要来做调整的话呢，就是按一下，它开始闪烁的时候就可以做加减。那如果要换这一边的话呢，我们按一下这个，它就会跳到这边来了。那另外还有 Max 快速制冷模式，还有 Eco 的省电模式，都是直接按设定键。现在是 Max。再按一次就是 Echo。那大家有看到这个 H， 这个就是电池保护设定。它原厂的时候呢，会是设定在高档的地方。那如果我们在汽车上面充电的话，为了保护车内的电池，就会把它设定在高档保护。那如果要调整的话呢，一样长按这个设定键。当它开始闪烁的时候，就可以做转换了。
这个是低档的 L， 中档的 M。那如果不是在车上使用的话呢，我们其实可以设定 M 跟 L 都可以。